们今天我们要特别带大家来好好看看你的债券到底应该怎么投资啊？我们讲这个债券的投资哇，讲了好久哦，但是很多人很早就开始买，买到套到现在。那到底2024年你已经预期到应该今年会降息，但就什么时候降而已哦。所以买债券一定不会错，但是要怎么样不会买到大怒神呢？今天我们就特别请到的朱月忠老师，朱老师来跟我们好好聊一聊。哎，至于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先真的要跟大家讲说这个关于债券的问题哦，大家现在都觉得说你买债券基本上就跟送分题没两样嘛。刚至于就说，今年一定会降息，只是不知道什么时候降。对，那大家也知道，降息的时候对债券是有利的。是，所以一堆人疯买债券，但是他们都套住了。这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啊。我们来看，现在其实国内非常流行买那个债的 ETF， 对，没有错，直接去买那个债 ETF。但是我们来看看，我们帮大家这个拉出来，这应该都是大家都有买的，就是一大堆国内的 ETF 的债。超多的，是，你看一年啦、两年啦、三年，都套住。是，尤其是其实很早以前就很多人就在讲说，哎呀，会降息，会降息，所以很多人早早跳进去，尤其是大概2022年就开始有人跳进去了。对。那你买的，所以你可以看到两年、三年，甚至三年，你看到两位数的亏损，什么东西都是债券 ETF 嘛？这不就在告诉你，好像看起来像送分题，偏偏你就拿不到分数，这就是个大问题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有大家往下看到这些相关的资讯哦。我们今天要买债没有问题，问题是到底要买什么债啊？对，债券的种类其实也很多种嘛。好，来你给大家看到这个两个表，我们先看到。现在的情况是不是已经停止升息了？对。那未来的情况是不是就是降息？只是我们现在不知道时间点是什么。好，所以呢，以现在来看，现在已经停止升息，那就我们的统计里面你可以看到，各式各样的债券，你如果去看它报酬率，有没有看到？高评级的复合债看起来报酬率好像不是更高的，因为你可以看到投资级债券更高，欣赏债是最高的。对。可是你有没有发现波动的问题？对，至于刚刚有没有讲到一个关键字，大怒神，真的。如果你买到像这种，看起来报酬率很高，可是问题是它的波动也高。你看到非头等债就是以前的高收益债，它的波动也很高。那你就是会巨赚，但也会巨亏。这个过程，你的心脏就够大颗。我想你会买债券的人，不外乎我就是要平稳嘛。对，你要大怒神，你去买股票嘛。你为什么要买这种大怒神型的？真的。所以你看我们要看一个很重要的数字，叫风险调整后的报酬率。简单的来说，就是我们用报酬去除以风险。有没有看到高评级的复合债，它的风险报酬比是最高的哦，我们应该说报酬风险比，因为报酬在分子，分母是风险。我每单位我承担的风险，我可以赚到的报酬，当然是越高越好嘛。好，那大家一定先问，那什么叫高评级的复合债？高评级就是高信用平等，我想这个大家都知道。那问题什么叫做复合债？说穿的就是什么都有嘛。也就是说我下面的这些东西我通通都有嘛。所以他会给你一个黄金比例这样子。对，这就是关键哦。所以你想下面这种我们不能说它好或不好，问题是有些时候你可能适合买公债，有些时候你可能适合买非投资等级债。对。问题你知不知道什么时候要买什么？我是觉得他不要说至于连我们比较懂一点的人，我们都不敢说什么时候一定买什么最好。对，那自然就交给专家帮我们去调配嘛。就是在债的这个项目当中，他还帮你做一些资产的分配。对，因为我们就简单的说，你公债、公司债，然后投资级、投资级、新兴市场这几大类，对，怎么去调配？就像你是一个厨师，我有各种的材料，还有各种调味料。你叫一个外行人来，一样这些材料给你，你弄出来的东西好吃吗？可能很难讲。对嘛？但是人家这个大厨哇，米其林三星炒出来的东西，当然就是不一样嘛。是，我们为什么要去买基金？不就是图的就是这个嘛？那你今天说你要去选边债，我们不是不行，问题是。喝稳的丢西金，派稳的丢零件。如果你去压错了，遇到这种大怒神，甚至我们刚刚前面看到，你会赔钱，那怎么办？那不要说接下来如果降息的时候，你去看到一样的报酬风险比最高的还是高评级的复合债，还是复合债。对，所以这是投资人在买债的时候，你不能像股票型，我们都只看到这个报酬率的问题哦。对，买债你绝对要考虑到风险的问题。好，所以我们再往下看到，好，我们知道这之后呢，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现在接下来的情境到底会是什么样的情况？是，不就是现在告诉你，第一个告诉你，景气是不是今年会比去年差？
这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。第二个，通膨是不是也下来了？对，也是嘛，那不就现在就是这种情况。所以你看哦，如果你今天去买高评级复合债，可能有些时候就是景气好的时候，它可能就不好。对，好，或者是有通膨上没有那么好了，没那么好。通膨的时候啊，不用说大家都不好，对，大家都不好。可是现在的情境是这种嘛？不就告诉你，你现在最就是最适合买复合债，尤其是高评级的复合债的最好时刻了嘛？是，对，好，那问题又再继续往下延伸。复合债那么多，我们要怎么挑？对呀、啊，到底要买什么？哈，真的是这种债券型商品在台湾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多。对，其实我真的做相关研究几十年了，进来就是发现说，富兰克林的这档所谓的精选收益债券基金，就符合我们刚刚所说的。我要去做一个配置，而且这个配置叫黄金比重。它怎么个配法？你看了、基本上就告诉你这四大类，不就我们刚刚说的吗？复合债就是什么都有嘛。对。所以你看哦，新兴市场债，刚刚有没有看到报酬率很高？对。非投资等级债报酬率也很高，对。可是怎么样？我控制它一定的比重。因为它这个虽然它的一个比例高，但是它可能风险也稍微高。是的。所以就让它。它的一个比例稍微降低一点，对，我们就一般资产配置的说法，这就是一个卫星的配置，是。但是我的核心在这两块啊，稳稳的，这两个都安全的当中，可是投资级指的是投资级的企业债，其实会比公债来的收益更好。譬如说，所以这个是这个公司债、企业债，譬如说苹果嘛，对不对？波克夏嘛，微软嘛，他们就是属于这一类的嘛。对，所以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要考虑安全，但是我不能说太安全，收益又不好嘛。对，又考虑安全，又考虑收益，那不就是应该就是投资等级债嘛？尤其要注意哦，现在很多台湾投资人喜欢买公债，尤其公债 ETF， 一堆人去买。对，可是你不要忘了，美国政府现在狂发债耶。对，狂发债意思是什么？供给越来越多。我们都知道供需的概念嘛，当供给越来越多，它可能价格就不会好嘛。可是企业敢乱发债吗？不可能嘛。美国政府敢乱发债，企业绝对不敢。所以这个是基金经理人帮你这个好好的这个评估之后，对，给你一个风险跟报酬非常平均稳稳的一个黄金比例。那当然口说无凭，我们当然要看什么？看它实际的绩效嘛。好，所以我们来再往下看到说，我们去跟其他的基金去做比较。好，我们先看到直接两大类。好，我们就先。看台湾投资人最爱的债券 ETF， 债券 ETF， 这大家都有，我们刚刚不就已经看到了吗？大家都有，你看到近一年的报酬率勉强还算有及格边缘，也不是说特别好，可是两年三年显然的套住的，真的就是套住了。好，那可是复合债的部分，台湾其实确实有非常多的复合债，可是如果你进一步去，我们抓出来这些台湾投资人。最多人在买的几档，我们再去做一个超级比一比的话，你可以看到一年期、两年期，甚至到五年期。你看到一年期 A 是不是我们的富兰克林？其实这一档是排前面的，对。但是到三年期的时候，它就是第一名哦。但是投资人还很关心一件事情，是配息。这个有配息耶！债券型基金基本上都有配息哦，而且富兰克林精选收益呢，它其实有很多种的配息。好，那当然你要不配息累积净值的也是可以。可是呢，它在去年底的时候在发了一个叫做稳定月配息的，因为台湾投资人真的很喜欢买领息嘛。对。那不但喜欢领息，我还要喜欢稳定。是。领息只是告诉你我会有定期收入，可是如果忽高忽低，其实台湾投资人也不爱。是，所以台湾投资人不但喜欢领息，而且我希望稳稳的每个月或是每一期都领的差不多。是，所以当你看到这个稳定配息系列，它的配息率，其实不但我报酬率高，我息也都比人家领的好。是，那不就是双赢吗？对，很多台湾投资人你喜欢去买配息，尤其告诉你说债券 ETF 也都领息嘛。是，可是第一个实际上他领到的息多少？以目前来说也差不多就是 4%、5%， 好一点的大概 6%。 可是重点是你如果领的息你赔掉净值，对，好卡喝。朱老师，其实我们最近常常有一个这样的思考，因为实在 ETF 太夯了。是。那 ETF 是一种被动的一种投资嘛，它的标的告诉你，那你就是投进去嘛。是。但是有的时候大家会想说，其实有的时候觉得主动的好像还是好一点。你看这种被动追踪的，当然你会觉得这送分题，可能你就是等久一点，它是会回来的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看频频哦，都是这个连接投资债券相关商品的，你看人家已经回来了，而且是稳定在赚钱，这就是有这个专家在帮你调控的，没错，你就可能你就很快就一个反弹回来。但是呢，你被动追踪的 ETF， 你可能还要再给他点时间。简单来说，这些都是选边站。
你买美债，它背后是什么？美国公债。你看到这个美债，基本上都是告诉你美国公债。好，这个就是公司债，但是它锁定长期的。是。刚刚我们复合债告诉你，它不但什么债都会去买，它会帮你配嘛，期限都会去做调整，而不是你去单押特定的期限。是。这不就在告诉你，它相对有弹性嘛？因为市场你不要指望它会一路往上，它一定会有上上下下，而且问题是上下的这个区间有多长，我们不知道。嗯哼，交给专家嘛，你不要自己给搞嘛。对，所以呢，这些资讯提供大家做参考。是，所以呢，我们来看到2024年哦，债一定就是你这个投资资产配置当中一定要必备一部分。但是怎么个投资债？其实呢，有更简单而且呢交给专家的办法。我们看到这个是富兰克林坦普顿的这个精选收益的基金复合债哦，让大家知道原来这个债券可以用这样投资配置组合的方式，可以给你这个风险降低，然后有更好的报酬哦。今天非常谢谢朱老师，谢谢大家。